如何在2周内体脂降低3%？哎呀，40岁以上的女性今天可要听好了。今天刚训练回来，就看到很多人给我发信说那个10周变身计划，我知道你有这个10周，那有没有快速的2周？能不能给我们一个大纲？然后我今天总结下来了5条，就是40岁以上女性2周想减体脂3%的话，到底该怎么做？5条记住了，真的是太管用了。之后你再来谢我，一定听好了。有其他40岁以上女性，你的闺蜜马上转发给她啊。然后第一条听好了，就是什么，在跑步机上快走15分钟，每天快走15分钟，真的15分钟就够了，可以调成一个你觉得哎节奏不错，然后自己觉得哎微微出汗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就到了什么这个 zone 2， 这个 zone 2的这个区间之内，快走15分钟，你就坚持啊，这是2周之内，这是第一点，快走，咱们用这个来消耗。因为很多人说，哎呀，我膝盖不好，然后这个不能跑步，是吧？或者是我其他有什么问题，那么你快走行不行？这是最最最最简单了。我今天说的都是已经是简单粗暴，简单不能再简单，一定要照做。第二个，关于吃的什么，每天减少200卡就够了。你整个算一下基础代谢，网上有很多这种计算器，输入你的身高、体重、年龄，然后你的这个每天的运动量等等，给你总结出来，一天你要消耗基础代谢减掉200卡，就包括你的运动啊，这基础代谢加上这个运动，然后减少200卡的热量就够。很多人就真的大量节食，就过午不食，或今天一天就吃一顿饭，然后就吃一个苹果、一个鸡蛋这种，你减少太多，减下去的都是水分和肌肉，而不是脂肪。听好了，3天下去3公斤。5公斤，然后你怎么样，过后就反弹，然后你减下全是肌肉，然后你这个免疫力下降，脱发、失眠、大姨妈出走，各方面的事就都来了。不要减少太多，200卡就够，每天减少。最重要还是什么，我总是强调培养习惯，循序渐进，一点一点的慢慢进步，不要老想一下太多，坚持不了多久。3天打鱼2天晒网，99.9999%的人节食到我这儿来找我了，全都是什么节食反弹，节食就是反弹，节食到最后就是反弹，大量节食就是反弹。但你减少200卡，这个就是什么 sweet spot， 然后这个时候就是减脂最好，而且能持续的、能稳固的、不会反弹的。第三点，主食能少不用断。好像说，哎呀，是不是我要减肥就不能吃主食啊？我说不是，你可以吃主食，但是怎么样，你可以稍微减少一点。比如你每天你吃一碗饭，你今天能吃1/4碗饭，或者一半的饭，行不行？你稍微减少一点，你不用必须要断。你要真的能不吃主食，那恭喜你，那很好，每天是可以吃点主食，不用担心。我一看我又吃主食，不减不下去，没有那个事儿。我的这些计划都还有高碳水计划，完全吃主食都没有问题，照样能瘦，效果一样的好。因为我的10周变身计划，所以我告诉你，这跟主食没关系，到最后还是总热量，所以你可以吃一点主食，你可以稍微减少一点，你这个时候营养元素你其他的就可以补充来多吃。这是第三点。第四点，蛋白质吃多少，告�诉你体重公斤数的1.5倍。你要是这个50公斤的体重吃75克，是吧？那你要是这个100公斤体重，你150克蛋白每天，你可以自己分配。我之前说过，你要没看过视频可以看一下，每天我唯一吃饭的时候问自己就是一句话，我有没有吃蛋白质的，我这一餐里面有没有一点点蛋白，哪怕一点豆腐、鸡蛋、鱼肉、鸡肉、虾肉，任何的这个肉都是可以的，有没有蛋白质，有蛋白质好，我就安心了，我就可以吃，就是问自己这个问题。99%的人都是蛋白质吃不足，碳水吃太多，脂肪吃太多，所以蛋白质吃到体重公斤数的1.5倍就好，这个就是减脂，快速减脂 sweet spot。 第五点，最后一点，什么，吃足蔬菜，蔬菜一天200克蔬菜，把这个蔬菜吃足了，吃足了蔬菜也是一个是金宝，一个是你也吃不了多少热量，而且各方面的影响，微量元素包括你维他命那些东西，我之前有说过一次关于这个减脂，说水果少吃，我尽量我都基本上不吃什么水果，然后最多要吃什么蓝莓啊、蔓越莓啊、黑莓啊，就是莓类的水果是比较好的，一般你都可以从蔬菜里面获得足，所以把这蔬菜吃足了，你各方面微量元素才能保证。所以这5条刚才就跟你说了，一定听好了，记好了，然后发给你一些闺蜜什么的，按照这5条2周就能减脂3%，这个没有问题，一定要照做。刚才我说了，尤其是第一点说快走，是吧，你可能没有什么其他运动方式，哪怕你走路，真的15分钟以上最少最少最少，如果你连15分钟都坚持不住，你也别想减了，肯定得付出点努力。很多人都想不付出努力我就瘦下来，天上没有掉馅饼那么好的事儿，是吧？当然你能走30分钟那就更好，就把这个5点做到了。
这个就是短期的，很多人就真的就想问我能不能一个短期的，是吧？这个就是五条原则记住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是四十岁以上女性的话，你刚才听了我说的这个真是简单粗暴，我这人比较直，说什么就是直接把这干货给大家，没有那花里胡哨的东西。如果你真的想彻底改变身材的话，而且是大面积的，我刚才说这个是两周，是吧？让你先体验一下，但十周想彻底蜕变，然后变成全新自己，而且不反弹，一直能把好身材保持下去，在夏天来了，有这个腹肌马甲线、精致的手臂、美背，没问题。我已经为你准备好了一个大礼，四十岁以上女性，专门给四十岁以上女性的，就是一个7天蜕变的一个讲座，里面就把我过去健身14年所有的精华经验全都无偿的分享给你，所以一定不要错过这个，真的是一个精华班小班授课。我不想找太多的人，主要是真的想真心想蜕变的人，那我愿意帮助你，是吧？你可以联系我，在下面留下夏日蜕变4个字，关注我的团队信息就可以了。就是不是想大面积宣传，就在这儿，真正我的这个支持者，真正就是喜欢我看我视频的人。那么如果你还没有加入的话，现在可以加入，就是一个名额有限啊，然后就下一期我期待能在这个培训里见到你，然后能帮助你真正的今年夏天之前彻底蜕变，让你活出最精彩的自己，然后重新掌控自己的身材和人生，好吧？那今天就聊到这儿，拜拜。